兄弟们，外边开化了啊！阳台东西实在是搁不住了，今天给兄弟们全调了，纯内蒙小鸡儿啊，纯内蒙排骨，全内蒙的，今天全刀上，又整点小海鲜儿啊，是不够用？够用啊！欢聚一堂啊！欢聚一堂，是这个调来了。感冒了，干啥呀？啊！你老抠是啥呀？啥抠啥？谁整榴莲炸出血来给手？这什么玩意儿？谁拿的？我们帮你搜啊！炸出血了！哎呦我去！也没多大事，我喝进去吧，这是我这血被我整没了，整流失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呀！这还能粘了吗？没事没事。嫂子啊，你这我大哥都瘦了，那啥，今天的衣服也穿不了了吧？有，给找两个，找两个呗。找两个。咱也穿不了了。对。都肥。哎呦我去，这家行啊！这家这我穿这个我连试都不用试这个。哎呦我去，哎，这家行啊！这行。这衣服得搁门口啊，大哥啊，我怕走出来得棒我这家伙。我这人数拿多少啊？这你都穿不了了，你能穿我都没拿。就忙活它了，我这肉还没拿出来呢。这不前2天买的吗？咋还没吃呢？都不新鲜了吧？没事儿，这是我专门挑的美的526微晶冰箱，专属黑科技微晶1周鲜。前几天买的，现在拿出来，口感跟刚买的是一样的。而且这边还有脉冲净化仓，现在的瓜果蔬菜农药打得多，它可以3分钟快速除菌，更安全，吃起来更健康。这冰箱看着挺薄啊，能装上这么多吗？它不仅有526升超大容量，机身还60厘米超薄，又能放又不占地方。这么牛呢？我回家姑妈也换一个。嫂子，你这冰箱要了？不要了，你现在能扛走啊？那你那啥，你把我大哥那鞋我装了，我大哥脚忒小了。就原来他们老3活，现在他妈一手一人，这刀工属实也是差点意思，大哥，挺牛逼啊！差点意思，差点意思，我知道。今天你们来我就清楚了，没事，快整完吃饭啊！你歇会儿，我忙，歇会儿，往上搁玩意儿，往上啊，等啊，该办办。OK 了，好多罐子都上桌啊！24个实在是凑不出来了，这就够用，大哥。桌子不够大，坐。牛子没拿酒呢，这酒我这起啊！一会儿还有活呢，这不整了，一会儿我到这儿我还有事儿呢。不喝了，这太喝了。那到家里喝呗。这不是没说到家得装人吗？就不能装吗？没啥养，你就没有一个自身的定位，烧火不是长活儿，烧钱烧不上啊，关键烧炉也不行啊，你没有画面，你天天与狗做饭，你知道吗？四哥，我那块凉菜嘎嘎简单，哇，放一给你，料汁给你调好了，回来你呱呱就崴进去，好使啊，闭着眼睛崴都，好使东哥，谁都能办。一会儿你看冰箱里还有啥，可别天天打了，分吧，别着急，慢慢吃，慢慢吃呗，我还得来一碗呢。给我那衣服全划走了，你穿不了我全装上了。不是我寻思啥，你鞋啥有没有了？刚才他说了，鞋不行，他妈鞋我有脚气，没事。刚才老三说了，等你胖了再还给你，把衣服再拿回来，所以他都拿走我好像了。胖不了，我出院一直都这个体重。我拿走了，我还不回来了，我还买点新的呗，三哥。咋我穿上吧。你跟三哥吃啥都行，就是不能吃钱。要都吃。八家，我也没说啥。哎，你看看，搁家里吃饭跟搁外边吃饭两个感觉，就是自在。搁外边这着急忙慌的，急了赶大。那好了，搁家还问你搁外边吃饭，你不得有人买单吗？你能不着急吗？搁家你吃不完了，你这慢慢吃呗，着啥急呀？你这鱼蒸的这个玩意营养成分才好，鱼眼明目，知道吧？对，那我吃个嘴巴，跟吃泡沫似的，鱼眼珠。那嘴能吃，但是你别吃了，你那嘴已经够大了。你这样都是吃安补啥吗？别吃了。那还有你的嘴小啊！你看我不吃吗？你别处对象，你处对象跟人亲嘴，脑瓜子都给人塞嘴里。就这吃饭得了，别闹了，这一话你这干了。这边没人帮我。脑袋像那个电炸箱子。哎，你不像，哎呦我还电炸箱子，你长得你像那啥似的，你像四眼似的。我说句实话，你知道咋回事吗？脑瓜照的说白了，一脑袋锃光相似的。哎呀，听你们几个呀，我说啥？盘子，你像锅，你像锅盖。听不着你说啥呢？现在人家是女将兵团，后期契合要形成两面派了，叫女方一派，男方一派。我感觉可能是3面。啊，刚才他们说我的时候没人帮我呀。来，咱你俩说我全都给你们装斗子，装逼，我没事的话说的，不是，没事，你整你再撞，咱是一伙的，我跟他不亲。对，大哥啥搁里头？肘子啥的都给提着走来。俩胳膊俩腿，我看你能装多些，你可劲儿拿吧。那我可能拿了啊。
我种下一颗种子，这么一人，你看帮忙，没事，我拿过他这块。没事没事。我育长出的果实。豆油要不要了啊？都要。今天是个伟大日子，摘下月亮送